你知道国家为什么允许你生二胎？你明白吧？我明白，因为可以为什么能够解决我们很多独生子女我们很孤独的一个问题啊？不是解决孤独的问题，两个独生子女的夫妻能生两胎是解决以后他们要供养老人的困难问题。赡养老人，我你以为这个天下这是你们解决一个人口结构的问题。对啊，我觉它得不是为你们家指定的，是为我们所有的人家指定的。我们国家3亿7千户人家就指定了个2胎。第一个，人口正常的新陈代谢，要没有的要绝子绝孙的，你知道吧？是啊。你现在转让一个，再转让一个，你们家没了就。没有，我觉得这是一个你情我愿。是好了，对，明白了。我想问杨江一个问题，这是80后的人，你为什么要生第2胎？我很简单呀。从我个人角度，对我觉得城市老龄化我不管。对，至少从我个人角度，我现在是421结构。对，我的小孩面临的压力比我还要大。对我而言，如果说我出差，因为我们现在交通事故比较多，我这个人比较悲观主义。假如哪天我咔嚓了，出交通事故了，我父母怎么办？我老婆的父母怎么办？我小孩怎么办？于我小孩而言，我只有这一个小孩。如果我说我不是诅咒，对，万一出状况，对，我就崩溃掉了，我所以希望也没有了。你这个话要呸，没什么好说的。王老师说很现实，对，这很现实。不是，这个很简单，我就告诉你，人类啊，有表哥，有表姐，对这个话对不对？有阿姨，对，有叔叔，对，有舅舅，有婶婶。我告诉你，这些字眼是伴随着人类共同出现的，尤其在中国文化当中的。所以我们要有2胎，因为没有2胎，只有1胎的话，以上我所说的所有字眼，在30-50年之内就没有了。我反对黄老师说这个一定要有2胎这一句话。您说那个2胎是应该所有的人都应该有，我不这样认为。生育这个问题其实和婚姻有点类似，是2个人的事情。我们2个觉得我们想要就可以生，我们2个觉得我经济实力达不到，生1个就可以了，那就生1个。如果我们觉得2个人的身体都好，工作也好，再生1个，其乐融融就生1个嘛。其实应该是这样的，生育本来就是一个很自然、很天然的事。但是现在不允许你这样做，你怎么办？可以了，你交罚款呀！我凭什么要交罚款给他？这是我最基本的权利，按照你的逻辑，对不对？他现在已经交罚计划我了款。是限制一个不要盲目的。像我在那条街，我在生活是盲目的生吗？绝对不是盲目的。我想问一下严律师啊，那如果这个提案根本不成立，也不能接受，也不能实施下去，想生2胎的人怎么办呢？按照现行的规定，你交纳社会抚养费你就生好了。其实我认为现在的计划生育政策，如果执行的好，执行的到位，甚至我说，如果这些富人配合的话，我们可以做很多好事。为什么这么讲？现在如果超生是有一个社会抚养费的征收问题，像咱们李总这样的身家，如果您在国内生一个2胎，您所交的这一笔社会抚养费用恐怕是天价，可以拯救一个乡，甚至可以拯救1个省的贫困农民。您为什么不这样做呢？一个人的能力有限的，如果你说所有的富人好像我这样哦，那么肯定很多人容易解决的。第一个，我起码在内蒙古供养了300个没书读的学生。你说呢？他没书读，我就供养了300个，对不对？但是我都是从外兵问起来的，你知道吗？哎，这第一个。第二个，我起码曾经过走在中国里面，旗舰榜做过23年。第3个，我20年前就3条村，55岁女的，男的60岁，我所有发养老补助金。20年前，我还是很穷，你知道吗？所以你不知道的多，你质问我为什么不做，这些不是我的义务，你知道吗？我必须抢在这个富人先说2句，因为知道吧，一攻击富人啊，马上就会引起掌声。同样，如果我坐在下面，我也会鼓掌，因为我没有他有钱。但是你们知道吧，这样一个妹妹就1块钱就活不下来的人，她坐在这儿，她是有她的原因的。